跟着火火兔学古诗，闲读古人诗，应看古人意。古诗好难学呀，我不学了。嘿嘿，一点都不难，看看故事就懂了。我们一起看故事学古诗吧。朋友啊，太阳已经落下，黄云遮天，昏暗苍茫，又大雪纷纷的，你这一路多多保重啊。这次离开，不知道什么时候才能与你再次相见了。你不用担心此去遇不到知己，天下哪个人不知道你董庭兰啊。小朋友们，现在知道这首诗讲了个什么故事吗？让我们再来看一遍吧。黄云白日曛，北风吹雁雪纷纷，莫愁前路无知己，天下谁人不识君。古诗一点都不难哦，我都学会了，扫描二维码，我们一起来学吧。